楼主我的父亲，他这一生有着神奇的经历和一些解不开的谜。他从10几岁开始就跟着我的大姑父，也就是我父亲的姐夫，学唱京剧，学表演木偶戏。在很早以前那个兵荒马乱的年代，父亲唱完戏回家，有时候已经深更半夜了，在路上碰到惊险的事儿，那也是时常发生。有时候走着走着，忽然子弹从头顶上飞过，有时候走着走着，脚下能踢到死人。但是我父亲也正是在这样的环境当中练就了一副胆量。听我父亲说，有一次他碰到了一件令人毛骨悚然，但是又感到十分神奇的事儿。那天他深夜回家，走到一个渡口准备过河，河面上有条小船，但是没有人摆渡，船上的2头各拴着一根绳子，过河的人可以拉着绳子把船调过来调过去。当时呢，我父亲把船从对岸拉过来，把这边的绳子捋好盘好，看看长度绝对够啊，就跳上船向对岸拉。等快到了对岸了，这船呢却靠不上去了，因为身后的绳子已经绷紧了，再拉有可能会断。但是从距离上判断，跳是跳不上岸的。于是我父亲又往回拉绳子，把船倒回原岸，再重新把这边的绳子整理一遍，看看绳子也够长啊，没啥毛病，接着又往对岸拉。可是等快到对岸的时候，又出现了船靠不了岸的情况。后来我父亲呢又再重复了一遍，可仍旧还是不行。这会儿我父亲汗毛都竖起来了，于是他说：“是哪位朋友啊？请别跟我开玩笑，我明天多给您烧几张纸。”话音刚落，这船竟然自动靠上岸了。这就是他经历过的一件无法解释的怪事儿。我父亲就是觉得有一种神秘的存在在跟他较劲。而对于我们这些做小辈的来说，父亲本身就是个谜。他跟我大姑父一样，奉行3债不亏的人生信条，也就是一辈子不亏鬼债，不亏神债，不亏人债，敬鬼敬神敬人。我记得他会一种很神奇的法术。在我们小的时候啊，也就是40、50年前吧，村里过年都比较热闹。那时候各家各户孩子都多，过年了也不像现在的人，有的待在城里，有的出去旅游。当时大家基本都是在家过年的，年味很浓。我们老家的习俗是正月13上灯，正月18落灯。在上灯和落灯的这几天里，会搞一些祈福、问运等等与神鬼有关的活动。我父亲搞的一个活动就特别吸引人，很多人过来围观。他先是用一个崭新的搪瓷脸盆盛上半盆清水，再让人呢把一张八仙桌4条腿朝天这么倒扣在脸盆上，安排4个腿脚方便、身手灵活的男人，各用自己的一个食指轻轻地点在桌子腿的顶端，4个人保持同一个方向。然后呢，我父亲就开始焚香、烧纸、念咒、请神。紧接着他就围着桌子转，一边转一边念咒。念着念着，桌子开始有动静了。父亲大喊一声转，桌子就开始转动，4个男人也跟着走动了起来，同时用食指保持着桌子的平衡。我父亲喊左转，桌子跟人就往左转；喊右转，4个男人换另一只手的食指继续点着桌子腿，掉过头来扶着桌子接着转。如此反复多回，直到桌子失去平衡侧翻，才算是活动结束。有一回一切准备就绪，念咒也念了很多次了，但这个桌子始终没动静。我父亲就问有没有人在他焚香烧纸的地方解过手啊？后来过来一小女孩说她在那儿解了个小便，于是当天的法术就失败了。后来啊，像类似的活动越来越少了，我也就没啥印象了。而且我入伍当兵，离家36、7年，回家过年非常少，再也没见过这种活动。我听说多年前我父亲把这个咒语交给了我家附近一个比我稍大一些的女性。我父亲临去世之前，我跟妹妹陪他老人家聊天，为了唤回他的回忆，分散他的身体痛苦，就开玩笑地问起这咒语是什么呀？也许是他想不起来了吧，也许是有什么别的天机，他始终没告诉我们。
再给大家讲下一个故事，楼主的名字叫做爱生活的建造师。我说一个我老家狐狸精跟老猎人的传说吧。我们小的时候没有什么娱乐活动，那会儿农村也没通电，晚上吃完饭以后大家就聚在街头巷尾、河边、树林聊聊天说说话呀，消磨时光。那个时候最多的就是听一些老人讲故事，也只有这会儿我们这些调皮捣蛋的孩子才能稍微安静点。这个故事就是那个时候我听说来的，老人们都坚称确有其事，当然是否真实已经不可考了，大家全当故事听就行。故事说的是我们隔壁村好多年前有位老猎人，那个时候山还是绿的，现在光秃秃的山上还都是茂密的树林，流水潺潺，草木葱郁，狼出虎隐，野物成群。这位老猎人从年轻的时候就喜欢打猎，尤其喜欢猎狐，一辈子也不知道打了多少狐狸了。而这个故事呢，就是从老猎人猎狐引发的。这位老猎人咱给他起个名叫二顺吧，他呢一辈子独身，无儿无女。二顺从年轻的时候起就是个好猎手，不论是下套子还是用猎枪，每次外出打猎都是满载而归。二顺打了猎物，肉留着吃，皮毛收拾好了就拿去换钱。随着经验的增加，二顺发现狐狸皮是最值钱的，尤其是冬天的狐狸皮，不但卖得快，价格还能卖得很高。于是到了冬天他就打算重点去打狐狸。随着他打狐狸的经验越来越多，猎杀的狐狸越来越多，渐渐的这山上的狐狸就不好找了。然后呢，他扩大了他的狩猎范围。如此一年一年的过去，附近十里八乡的狐狸都快被他打得绝迹了。但是呢，有一窝狐狸他始终一直没打到。凭着自己多年的猎狐经验，他知道在附近山上还有一窝狐狸始终在这转悠。他呢追踪过这窝狐狸很多次，总是能发现他们的踪迹，有时候还能远远地看见那只头狐，浑身火红的皮毛，比他所有猎杀过的狐狸都要高大。但是他们却总能逃脱二顺的陷阱。这窝狐狸就这样既不搬走也不远离，始终在二顺的势力范围之内存在，生活着，繁衍着。最让他感到愤怒的是，这窝狐狸甚至于敢进入他所在的村子里。这窝狐狸不但进入村子，还在二顺的房子周围打转转呢。有时候深夜时分，二顺还能听到狐狸在他屋后哀鸣不断，并且慢慢的发展到每天晚上都在他屋后叫唤哀鸣。老人们都说这窝狐狸成精了，二顺猎杀的那些狐狸都是他的子孙，他们这是看见二顺年老了，想过来报复他呢。就这样，二顺也顾不上再去打猎了，就跟这窝狐狸对上了。白天呢，他带着套子，扛着猎枪，满山遍野的追踪狐狸的痕迹，下套子，设陷阱。而到了晚上，狐狸就会找到二顺的家，在他屋后哀鸣叫唤。有一天，二顺烙了几个肉饼，香喷喷的，他把肉饼里头下了毒，到了晚上就把这个有毒的肉饼放在了狐狸进村的必经之路上，准备毒死这窝狐狸。结果到了深夜的时候，狐狸又来到他的屋后，竟然开口说话了：二顺你太坏，肉饼里面你下毒。狐狸一直重复这句话，直到二顺暴怒，朝着屋后放了一枪，这才没动静呢。到了第二天，二顺去了投放肉饼的地方，发现那几个肉饼还在那儿，狐狸压根就没吃。二顺一看这法子不行就在自己屋后设了陷阱，然后告诉邻居们不要走他屋后，有陷阱埋着呢。而到了晚上，狐狸又来了，开口就说：二顺你不是人，房子后面你还挖坑。总而言之，不论二顺使出什么方法，总是抓不住这窝狐狸，每都能被对方给看穿了。狐狸每天深夜都去他屋后叫唤，就喊：二顺你好毒，扒了皮你还吃肉。二顺本身年纪也大了，白天爬山涉水的追踪狐狸，到了晚上又被狐狸骚扰的睡不着觉，精力呢就越来越差了，身体慢慢的也不行了。可是二顺还是不放弃。这天村里有户人家结婚，
二顺弄了一个红包袱，里面放上了花生、栗子、大枣，又烙了几个肉饼也放进去了，就放在屋后头。除了肉饼没放毒之外，这花生啊、栗子呀、大枣什么的都被他用毒药浸泡过了。到了晚上，狐狸又来了，发现了那个红包袱，也闻到了香喷喷的肉饼。然后狐狸顺着二顺的房子就开口了：二顺，你耍鬼，包袱皮子里你放肉饼，肉饼里面你放毒。听到这儿，二顺就在屋里说：肉饼里面没毒，那些栗子、花生、大枣有毒，吃了肉饼赶紧走，其他的你别吃。狐狸说：二顺，你胡说，你是非要毒死我。二顺说：不吃拉倒，赶紧走，那些栗子、花生、大枣千万别吃啊，那都是我放的，毒药泡过了。二顺，你坑人，新媳妇家里没有毒。感情这狐狸以为除了肉饼，其他东西都是那家新媳妇的呀。那些花生、栗子也都是炒过的，香喷喷的嘛，大枣的甜香也诱惑着狐狸。狐狸自言自语地说：二顺，老穷鬼，哪有红包袱过日子？烙个肉饼骗我吃，我就偏偏不去吃。可是闻了闻确实香啊，又说：二顺，烙肉饼少吃2口也还行。于是狐狸就吃了2口肉饼，结果没事，因为肉饼没放毒嘛。然后呢，狐狸就不知不觉地把肉饼吃完了，还真没事。狐狸就说：二顺有良心，肉饼里面没放毒。二顺一听就说：我跟你说了没放毒，其他的别吃了，真有毒。狐狸说：二顺又坑人，新媳妇东西哪有毒？狐狸不信啊，二顺越是说有毒，越不让他吃，他越是不信，还非得吃不可了。二顺就说呀：这骚胡子成精了，跟你说了你不听，吃了赶紧滚吧。狐狸一听更加相信二顺是坑他，这花生、栗子、枣肯定没毒。再者不吃还好，吃了几个肉饼弄得更馋了，于是狐狸就把花生、栗子、大枣都给吃了。可是吃完之后，狐狸感觉不行啊，知道二顺没骗他，真下毒了。狐狸说：二顺，你听着，打死狐狸你也捞不到皮，阎王爷爷那儿我等你。说完，狐狸就死了。等天亮了，二顺去了屋后一看，果然一条火红的狐狸死在他的屋后。可是那条死狐狸浑身被抓得稀巴烂，这狐皮是真没法要了。从那以后，剩余的狐狸再也不见了，附近的狐狸还真就绝迹了。可是二顺呢，就感觉自己身体越来越差，没过多久就起不来炕了。又是一个寒冷的夜晚，二顺已经气息奄奄了。第二天，人们发现二顺死了的时候，只见二顺的尸体扭曲着，满脸痛苦。每次讲完这个故事啊，老人们总是说，二顺这人呐，一辈子杀生太多，又毒死了狐狸精，狐狸精去阎王爷那儿把二顺给告了，阎王爷就派了这个被二顺打死的那些狐狸们来找他报仇呢。再给大家讲下一个故事啊，楼主的名字叫做涓滴溪流。讲一个我大姨家的故事吧，那是20年前的事儿，我们家亲戚都知道。农村的朋友应该清楚啊，麦子打下来晒干之后，为了存放，会用竹篾、荆条等等编成的东西，或者用席子围成粮囤，把这晾干的麦子倒进粮囤里。吃的时候啊，到粮囤里装2尼龙袋子小麦，拉到村尾，经磨面机磨成面粉，拉回家就够吃一段时间的。我姨自己都不知道从哪天开始，她家的粮囤发生了变化。磨面装走2袋小麦，等到下次磨面，发现这麦子就长平了。她觉得不可能啊，可是确实能看出来，自己吃掉的麦子又回来了。大姨留了个心眼儿，就在下次装满小麦的时候，悄悄地在粮囤上打了个记号。当他再次打开粮囤的时候，证实了他的怀疑，确确实实又长平了。他心里充满了疑惑呀，怎么这吃过的粮食又回来了呢？其实他的吃惊是远远大于高兴的。这个粮囤里吃多少长多少这个情况，大概维持了近1年吧。
大姨实在是憋不住了，她实在是太想跟别人分享一下这个不可思议的秘密了。于是呢，在姥姥去看她的一天，她把姥姥拉到粮屯边，详细的说了整件事。那年呢，她家干嘛都顺，姨父做生意也挣了不少钱。大姨说她记得很清楚，姥姥当时回的话说：这是你哪辈子行善得来的福缘呐，不能说破，就到今天为止了。果不其然，从那以后再也没出现过麦子又长平的事儿，姨父做生意也水平稀松了。麦子吃完的时候啊，大姨在粮仓底下发现了一大盘蛇骨，她很是伤心呐，后悔跟姥姥说破了这个事儿，害了帮她的蛇，影响了自家的运势。姥姥说她小时候听老人讲过类似的事情，大概意思是说，你哪辈子积德行善，救过人或者动物，机缘巧合这辈子来报答你呢，应该顺其自然，不能强求。就算不说，缘分到了头啊，自然也就没了。能有这段福报，应该知足，不能叹息。再给大家讲下一个故事啊，楼主的名字叫做杨明宇。在楼主我读小学的时候，有一个叫陆威的同学讲过他家里发生的一件事儿。以下呢，我就以他的口吻进行叙述吧。有一天傍晚，爷爷像往常一样坐在太师椅上抽着叶子烟，但是婶子却无缘无故地跟爷爷吵了起来。在家人的劝阻之下，战火总算是平静了。婶子出门去收拾稻谷去了，不一会儿又回到了家。可是他刚一回来，婶子又跟爷爷突然之间的拉扯起来了。家人见状都过来劝阻啊，但是没用，吵架仍旧在继续。后来天渐渐黑下来了，经过大家的劝阻，婶子好像平静下来了，大家都各自回屋睡觉去了。本来都以为平安无事了嘛，一会儿这屋里头又吵起来了，而且有愈演愈烈之势。只听婶子大声吼道：“我去死了算了，我去死了算了！”就朝门外冲。那个时候全家6个人都起来了，2个人去劝阻婶子，不见效果；4个人去劝，还是不顶用。说时迟那时快呀，6个人一起上去，把婶子按在了地上。也不知道为什么，婶子哪来这么大劲儿啊，竟然能挣脱6个人的控制。大家都目瞪口呆地盯着他，风一般的冲出大门，消失在了黑夜中。突然间有人吼了一声：“快分头去找啊！”于是大家才回过神来，赶紧带上手电筒，奔向无前无后的找。他家出门就是一大片坟地，竹子树木很多，夜幕降临，总感觉阴森森的，胆量再大的人都会惧怕几分的。屋后不远处有一条新开不久的大约有3米宽的水渠，水渠上搭了一根很粗大的木头，就成了来来往往的独木桥。大家在屋前坟地里没找到婶子，就向水渠方向跑，看看她是不是已经跳河自尽了呀。6个人沿着水渠用竹竿在河里头毫无目标的这么打捞，愣是找了几公里，活不见人，死不见尸。大家带着疲惫与失望，精疲力尽的回了家。刚进门，只见婶子若无其事地坐在凳子上，笑眯眯地跟大家打招呼。大家感到十分诧异啊，这是怎么回事？一家人都没了睡意，耐心地听婶子讲刚才发生的事儿。他说：“下午我出去收稻谷的时候啊，忽然眼前一黑，差点晕过去。可是没过一会儿啊，这浑身好像有使不完的力气，挑着150多斤的稻谷，感觉就像飘起来似的，很轻松。回到家又发泄般的跟爷爷吵了起来。当6个人按着我的时候，有一个黑影说：‘快跟我走！’于是呢，我就轻轻松松地挣脱了6个人的按压，不知不觉地来到水渠的独木桥上坐了下来。没过一会儿，又不知不觉地回来了。”全家人听完婶子说了之后啊，身上都起了一层的鸡皮疙瘩，一点睡意都没了。大家一起摆龙门阵，坐着到了天亮，也算是盯着他，别再让他犯病啊。第2天刚亮，奶奶就急急忙忙的去请本村的一个阴阳先生，来看看家里是不是有什么犯煞的事儿。阴阳先生来了之后，只见他摆弄着一个罗盘，围着房屋走了一圈，
忽然指着还没有完工的后门说：“这道门正对一条小路，是大忌呀，犯煞，赶快封了，不然还得出大事儿。”于是大家就七手八脚的忙碌起来，给这个后门封了。也是自从这个后门被封之后，家里面几十年平安无事。好了，咱们本期奇闻奇事系列故事就给大家讲到这儿了，感谢您的收听，咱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